夏林这个熊猫的话，身材比较适中，然后比较壮实，而且它后肢力量很强。这只熊猫非常的活泼，它也比较喜欢爬树。另外那个鼠龙的话，就是雌性大熊猫的，它一个特点就是长得比较圆，它的耳朵也很圆，那个整个头部都非常的圆，有粉丝形容它是就跟圆规画出来的一样，所以它们没有任何的那个亲缘关系。另外就是放在隔壁的话，它们也不会打闹，这样子就还是有比较强的那个亲和力在一起。对吗？